说老实话啊，是不可说不可说，一说就错。因为艺术你比如说是拿绘画来讲，绘画要想解说绘画就应该用点线面色彩来说的，如果我们用文字来讲的话是绝对是隔靴抓痒。如果我不做画家呀，说不定我还走到数学那个，因为我在高一的时候数学成绩很好，结果高二的时候就编到这个理科上，理科班上去了。这个数学老师就问我，你要将来的志愿呢是什么？我说我的志愿是做画家。哎，他说那你做画家的话就不要读高三了。说我就是高二去考师大艺术系就考取了，我跳等于跳一半。不是吃榴莲，就跑到东南亚去吃了好多榴莲嘛。苦瓜，他那个苦瓜呀，他是苦瓜里面塞肉，塞那个脚的肉，大家就讲讲好玩的，叫吃苦中苦。吃里面的肉，因为那个因为肉塞在那个苦瓜的中间嘛，那个里面嘛，所以要吃那个苦中苦。年轻不年轻的是心理心态啊，完全是心态。是，所以你想，我这个还教学生，跟学生在一块儿，就不觉得自己年老，是吧？也跟他们也打成一片，很少觉得自己老。因为去年已经到东南亚去了嘛，说今年以后呢，我想就到欧再去欧美去再去展一展，发展一下。负担太重了。我是刘爷爷。我们四个人有位置吗？好，那我们就过来了。我就点好，拜拜。好，